居士林的广大林员，多年期盼的，希望孟灿老和尚给我们做重要的开示，给我们讲经说法。今天因缘具足啊，我们有幸啊，在孟老93岁高龄了吧，还能来北京，给我们做重要的讲法开示。 所以这是我们广大林员的福报。孟灿老和尚是1915年出生在黑龙江，1931年，受戒出家，曾经在年轻的时候，跟随前后依止慈州老法师、虚云老法师。 禅虚老法师、弘一大师参学，同时赴西藏参学10年。1950年至1982年呢，由于某种原因入狱33年。我们想一想，人生短暂，33年在人生当中能有几何？但是这一段时间，实际上。 在我个人认为是成就了我们孟灿老和尚的修学和政务。平反后，先后在中国佛学院、闽南佛学院任教。1987年赴美国弘法，此后法缘鼎盛啊，不断在美国、加拿大。 台湾、厦门等地去弘法，主要讲的经论以《华严经》《地藏经》《般若经》等大圣经典为主，是慈悲开示。你也坐下吧。好。佛说一切法是因缘生的。 而诸法因缘生，一切法也是因缘灭的，因缘而起。我这次到北京治病，当初就没有设想在哪东西讲一讲，解解缘，没有这个想法。但是因缘生了，又不得不随缘嘛。大家想一想。 90多岁了，93，我在82岁动过大手术，现在跟正常人不一样了。但是因为我带过债，欠什么欠说法的债，这个中间我有33年，33年不能说法了，因此这33年呢。 我想把它补上回来，因此嘛是99岁孩子，90多岁还在讲，就这个原因，这是我的愿力啊。不是也大家的因缘撮合嘛？对，刚才我说一切法因缘生，现在呢这个因缘呢，大家要求跟我结个法缘说一说，但是年纪大了。 脑力也差了，有些说的不如法的时候，请大家原谅。我今天先给大家讲发菩提心，发菩提心，发菩提心得有因缘，无缘不生，无因不生，无缘不长。 但是必须得有一个因缘啊！您今天呢，就这几个因缘呢，我劝大家呀，发菩提心。发菩提心，总说是好像我们就发一个心呢，不是的了。发菩提心一般的在西藏教义讲，它就三要道，三种要道。 有菩提心的三要道。
菩提心的三要道，第一就是远离世间，第二呢是大悲心，远离世间心大悲心，第三个就是般若心。远离世间，对世间不贪恋，就处理，就处理心啊，不贪恋世间，处理世间。但是为了大悲心，因为自己处理了一些众生啊，不了知佛法，也不能处理，因此就产生了菩萨的大悲心。大悲心有耐见，耐见就是对自己亲，有耐眼的情绪，那就耐见心，那不叫大悲心。大悲心得有智慧，没有智慧的大悲心呢，不能普度一切。有了智慧的叫般若，有般若的智慧。我们一般的说发心，发什么心呢？发成佛的心。发心里头有三个过程，一个先远离世间，那你自己远离了，自己脱离世间了，那众生不得度啊，会发起大悲心。大悲心不是情感的，不是感情的，是智慧的，所以有般若心。这个三心都具足，才叫发菩提心。菩提是什么含义呢？是觉悟的觉，明白的明。因此在这儿啊，跟大家多说几句啊。我们一般人家问嘛，说你信佛了，学了佛法了，什么叫佛法？我所听到的很多的人答复的不正确，说信三宝信佛，这就是佛法，不是这个含义。佛是印度话，不是中国话。印度话叫佛陀也，翻中国话就是觉悟的觉，明白的明。说你觉悟了，你明白了，你就是佛。说你还没觉悟没明白，就是迷惑了，那就不是佛。谁能够觉悟，谁能够明白，谁就是佛。明白什么？明白为什么世界上这么乱，刀兵啊，水火呀，饥馑呐，为什么要有过去式、现在式、未来式？你能知道吗？你能道知道你自己多生累劫以前都干过什么？那你死之后又到什么地方去呢？是断灭的吗？绝不是断灭的。等你都明白这些，就是有觉悟的人。经常我们大家道友们可能遇到人说你信佛呀是迷信，而你根据这个道理你听听，你要明白了觉悟了，那你就是佛了，也不用信不信。那你不明白不觉悟呢，就是迷了。迷了还能信吗？信者绝不迷，迷者绝不信。怎么样能达到明白呢？他有方法的呀。今天我们读书啊，你学哪一科你明白哪一科，没学你不明白。佛法也如是啊，你要想明白想觉悟，你得依佛的教授法，依法明心。依法明心呢，就是发心，发起一个觉悟明白的心，就叫发菩提心。那发菩提心里头含着几个内容，就我上面所讲的，一个远离心，要处理世间。那你自己远离不行啊，这个世间上这么多的众生，他们都在苦难当中，那就发起大悲心，这是菩提心一个。
我们有大悲心，没有智慧，没有般若的智慧，这个大悲心呢叫耐见大悲，不是真正的大悲心。那必须得有般若，般若是智慧。为什么又不翻个智慧呢？咱们中国一直都用印度的原文般若，我们这个智慧没解释啊，跟般若意有时候相反了。说世间的聪明啊，小聪明啊，那也叫智慧，不是的。所以不翻就用原来的般若，因为智慧含着多种，有那华经讲十种，那么一个一个的不必分辨的了。智慧有商见、范巧，有回向，有力，有愿，有智，有悲，有慈，含着多种意思。说般若呢就不凡，就叫般若，没凡成智慧。但是我们一般的以般若为智慧为主的，不是智慧。你有了智慧，以这大悲心利益去众生时候，说佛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去。那佛法呢是为度世间人的，你说很高深了，世间人没法接受，所以就佛法在世间，不离世间相，不离世间相。因此在你生活当中、行动当中、任什么当中，都在佛法之内，一个觉，一个迷，迷了那种被觉了，悟了那就合觉了。因此我们想悟必须得发心，你连个最初的发心心都没有，怎么能觉悟呢？但是这个心叫信心。我们一般的把信心解释信佛啊，你这入了佛门了有信心，实际上含义不是这样的。说你有信心没有，相信不相信，你自己的心，就这么个意思。说你的心跟佛、跟释迦牟尼佛无二无别，没有差别。相信你自己的心就是佛。如果你以佛心看待一切法，那就叫佛法。说你一切众生心看待一切法，生死法、眼悟法，这个道理就很简单的。因此人家问你信佛不信佛，我相信我的心，我的心向佛，是这样信佛的。佛就是我自己，我自己就是佛，心外无佛。这个道理大家一定得深入深入啊。否则呢就是迷信，迷信把自己都忘了，不相信自己，那不就迷了吗？那叫迷了。这个产生的信呢叫迷信。迷信什么呢？迷信发财呀、迷信男女关系呀、迷信什么，迷了把社会上的一切事儿当成真实的，实际上全是假的。无常，我16岁在北京出家，就是海淀药王庙，当年就在莲花寺受戒，1931年。那么现在呢，2007年，也中间隔了76年了。这76年所有的变化，我自己的呀，也有善业，也有恶业，也有为人家的，也有是自己的，无量的业祸缠绕。在业祸发生的时候就是迷了，那业祸消失时候就是悟了。所悟跟迷随时随地发生的，不是一悟像佛那样子悟成就了。为什么我们一个人修得成佛，
经过无量劫没法计算年限的，什么原因呢？时而悟了，时而又迷了，时而悟了，时而又迷了，啊！今天在这听大家学佛的时候，你很明白，出了门去都是贪嗔痴了，这不是戒定慧了，那又迷了。因此时间站得很长，释迦牟尼佛也如是。过去他的生，这一生，啊，沉落下去了。这生白过了，又一生醒悟了，又继续修，所以这反反复复的时间非常长。在佛教讲道理，讲着一个深入的道理，佛许可，自言而言的你是反反复复的。什么叫反复呢？有智慧，那你做的都是正确的。但是智慧失掉迷了又不正确。我们这些佛弟子，你能够24小时都用你的智慧关照你的心吗？办不到，我感觉的是办不到。假使说你24小时念不差，没有第二念，就是一念什么呢？觉悟的心，随时的那个智慧心呢现前，那你所做的事情都是智慧的事情。例如你生病啊，或者其他的利害关系啊，失意啊，说生意失败了，生老病死苦把你缠绕着，等老了就智力都失退了，这就生老病死，这是四种，谁也免不了。释迦牟尼佛也四现受生，四现老，四现圆寂，那给我们众生做榜样的，让我们知道。因为在你第一个发菩提心里发了心了，就发的觉悟心，自己想成佛。但是在你过程当中它有变化，像我们这次每位道友发心啊，信佛之后是不是一直都信佛呢？不，变化，信了佛了就得听佛教导的话，你没有照佛教导的话去做那就不信，做了时候是信，不做时候就不信，做错事了又后悔，悔就是祸。你做什么就做什么了，过去就没有了。但是追悔的心，这个就是迷惑，这是对过去，对现在，现在不住啊，一会儿就变化了。现在不是早晨9点多走，一会儿变成10点钟。再9点钟不是今天了，那就叫过去了。现在呢，它就不住，一会儿过去又过去。未来呢？未来现在还没到，你不知道你未来如何。如果你有智慧，你知道你过去，知道你的现在，也知道你的未来，就三世不变。什么不变呢？你现前的心。心不变啊。总的说，我今天跟大家就是讲的心，但是我们现在没知道我们的心，现在我们所用的都是意，意识，不是心。假如我们印到自己的心了，发心了，那个心，那个心是觉悟的，发菩提心的觉悟的，那个心是成佛的心。从你现在发心。一直到你成佛，它不会变化。尽管中间有迷惑，迷惑完了它又显现了，先迷惑了，因为你发过心学过佛。如果你每天能够念念不断的，念念不断的啊，念三宝，念佛、念法、念僧，从现象上看是向外求。
但是你念之自性三宝，当然没有。每位道友说三鬼时候，不跟你讲自性三宝吗？那不是住世三宝，那我们都是执着住世三宝，佛像住世的佛宝，说经书住世的法宝，僧人住世的佛宝，啊，是住世三宝。但是住世三宝是引发你自己的自性三宝，把这个引发你自己本具足的佛法生三宝。这个住世三宝是假的，它可以毁坏可以消失的，你自心的三宝永远不坏，永远存在，也没有失。就是你迷的时候不能运用，悟的时候三宝现前。我们所说的发菩提心的时候，就是让你那个自性三宝的般若的三宝常时现前，念念不失，这能做得到吗？哪位道友能做得到？你就是现前的佛。所以说你信你自己不，因此呢，我们这个所说的佛法、佛教、佛像各有不同的作用。佛教是寺庙的形式，学佛跟佛学不一样。佛学把学在这个把学当成我佛教所说的法，当成学问去研究。像我在美国，在那个马里兰呐、加拿大、那个华盛顿呐、纽约啊、亚特兰大呀，他们大学都请你去演讲，但是不信你的。我说像我们这样，像我们弟子虔诚的人，没有，他当学问研究，那个就叫佛学。像我们佛的四宗弟子，在家的优婆塞、优婆夷，出家的比丘、比丘尼，他是学佛。佛怎么样做，我们怎么样做；佛教我们怎么样做，我们就怎么样做。这叫学佛。学佛跟佛学不一样的，佛教跟学佛法完全不一样的。我们是以佛的教导，告诉我们怎么样的能够反迷成悟，达到了你自己觉悟。因此，我们要看佛经啊，要念呢、我感觉到我们作为道友念佛经的时候，念的是文字，再深入一点。深入是什么呢？佛说这句话叫我们做什么？像你读小学，小孩读书，青红赤白黑，一个字是代表一个颜色的呀。那我们念经呢，光是念经。我们很多道友都念《金刚经》，《金刚经》说的什么，他一点没领悟到。就举《金刚经》的例子说吧，须菩提问佛：“我的心怎么能住得到？”这心呢，妄想纷飞，杂念不断的，怎么把它静坐下来？降服它，让它怎么做就怎么做。我听起来，大家听起来啊，好像很容易，我自己的心我降服了，没有一个人能降服得了。你降服得了，起码你就成了入住的菩萨。哎，你降服不了呢，随着他往前走。我们用的是想，是识，是意识，不了解心，就会从学佛。知道了心意识三个不同的，意识我们现在用的80%的识我们还达不到，离开识到你的真心，就我刚才说的发菩提心，这个心你没认识到也没得到。因此我们要发，发可以把它简单说发挖出来，我们这个心发挖你的真心，有信，
说信心。等你这个信心升起了，你发了菩提心了，你才真正的能远离世间。这个时候帮助别人是真正的大悲心。